拉锯骗没骗到，哎呀骗到了。战都，战都的话，这边因为我跟他说啊，在十一点之前要为他安排上的，他因为第二天有事啊，要早点睡。这把的话，面对这个阵容呢，求者这边估计除了佣兵以外，应该是全员带带飞轮的。祭司不知道会不会再补个薄命。唐人街小丑，第一个点找到先知，飞轮 CD 还没有好，二十秒。哎呦，但这波断狙了。这波断狙不妙啊，因为求生者知道你是打小丑的，小丑这个角色是非常好针对的哦，小丑这个角色是非常好针对的，阵容上面天赋上面都是比较好针对的。这边骗出鸟，好等，但是呢这边鸟结束了以后，他的飞轮也好了，这个点位倒不是说特别难打，因为这个点位不算太强，但是有一个飞轮先知还是蛮有操作性的。绕过来飞轮断狙，好，这里的话不交互，知道你可能要闪现我震慑，吃一刀，吃一刀。这边小丑开技能以后再补狙加闪现，身位上面来讲差不多啊，闪，哎呀我的，完了完了完了，兄弟们，先知的鸟能不能吸出来，鸟博弈没中，拍板子。小丑这一个闪现没打中的话，反绕过来有吗？哎哎，好，还行，两台半的击倒，因为小丑是不带挽留的，他的前期击倒一定要快，因为如果说他击倒慢了，即便是他淘汰一个人，给到求生者比较满配的一个三人开门战，这套阵容大家注意到没，医生、祭司、佣兵都是开门战比较强的一些角色，都有可能三人三跑的。拉锯一刀打，好，这边再追，这里的话先知想要穿洞，吸出了一只鸟，佣兵这边是一刀为代价救下人来的话，这个局先知下一波有鸟，四十多秒有飞轮，而且这里的话通过这个洞拉开了，这边是不管这个先知，战都是想要打个双倒吗？这波双倒那二挂的一个节奏就慢很多啊。再拉过来把佣兵击倒，然后把那边的机子给压住啊。这里先知是教自己了，那这先知强了，这先知站起来了，这个先知是有飞轮有鸟的，这个先知不能再管了。这波我没看懂啊，他是没找到人呢，还是说是硬追双倒想要赢？这里先知很强，这个先知很强，这个先知非常强，这个先知他甚至有机会在这一局再吸出一只鸟，而且要注意这个先知虽然说没有自己，但这个先知是有大心脏的，鸟顶上外面的密码机已经够了，这把是一个四人开门战，要针对这个先知来保平的。有没有可能四跑啊？因为这边祭司开门战手里面好多洞，三个洞，他再连一个大洞，这里待会儿救下来扛一刀什么的，医生来救一下扛一刀什么的，真有可能的。这边击倒先知，二挂挂上，感觉这把当时可能我忽略掉了什么细节，我没有看清楚为什么他这波没有去追挂这个先知，而是回头去追了个佣兵的双倒。现在再回头来打，这边这个先知不管，但是因为外面的人太多了，外面的活口太多了，他们这边对吧，把先知摸起来状态补满，甚至可以开始为开门战准备道具了。抓个医生意义不是特别大，虽然这个医生没有大心脏，但求者已经可以开始为开门战做准备了。看一下啊，小丑这边如何来应对吧。嗯，控这个场打消耗呢，其实这个时间点啊，我经常给大家讲到有些局打不过了对吧，就消耗然后为开门战做准备，但这个阵容它是消耗不了的。为什么？第一，先知祭司消耗不了，第二呢，外面的人太多，你消耗归你消耗，我翻箱子补状态依然能做的，因为我人多。这边飞轮漂亮躲掉，
有闪现怎么地？闪现敢不敢交？哦，这边没有拍板子，但祭司穿洞走了。再抓祭司吗？再抓祭司，这边是医生被救下来了，医生而且是卡半救下来的。拉锯骗没骗到？哎呀，骗到了！嗯，先知过来了，先知过来了，先知现在满血，小燕儿，对吧？刚才打我，我吸。机子快好了，机子快好了，还哎呦吸出来了，吸出来的话，这个局就哎等会儿，机子好像不够，有没有地下室？没有地下室。这一波从结果上来看啊，我觉得先知这边过来是亏的，为什么呢？他反而是把自己打出了一个上挂飞。就他想犀鸟为开门战做准备确实没问题，但是结果上面来看是亏的啊，结果上面来看是亏的，因为他把自己给挂上去了。哎，这里的话祭司也是一个二挂挂上，先知放走了，哦不对，祭司是没上过挂的，祭司是个一挂，医生是二挂。切尸场这么来吗？但是这个人不是个挂飞啊，飞轮躲掉，但是这个距不够，先知还有鸟，拼了，不掀桌子了。哎，这手失常真是掀桌子了，不跟你，那得抓先知，抓先知，只能抓先知了。这边先知，但先知应该祭司倒地，先知这边拍板子，再回头吧。再回头吧，佣兵那边的机子已经80多了，机子你是肯定压不住了。先知的这边的话，主要都有大心脏。你要这个人是个什么二挂的，是个医生又好一点，医生没有大心脏，这医生有大心脏过来，哦，医生救，先知不救了，先知是个挂飞，这边医生救，那万一吃个震慑呢？哦，顶鸟救，哎呦，这无解了，这个无解了，这个顶鸟这有点无解了，哇，这么稳的顶鸟，然后密码机点亮。好吧，这只鸟顶得好，这只鸟叫做什么呢？万无一失鸟，万无一失鸟。门点开了，哇，不会吧？我本来想着这把求生者优势局总不用发耳机了吧，但是万万没想到，这年头还有个东西叫做四炮。好，看一下啊，在小丑相对来讲，不是相对来讲了，这比较难打，非常难打的一张地图。这样的话，囚徒、野人、调香师、勘探员，蛮牢的一套阵容。而且这把的话呢，野人，我说实话啊，在已知对面要打小丑的情况下，其实野人这个角色可以野带一个飞轮。对吧，因为野人不带大心脏，其实小丑开门战针对或者残局针对野人是很吃亏的，你挂他也不是，不挂他也不是，对吧？救下来以后野人是有很强的二六的。中场这边勘探员丢磁铁躲掉，好的，那么这样的话勘探员没有磁铁，没有飞轮，这一波勘探员非常弱，抓到机会了，这可是为数不多的机会。这块磁铁没有中，因为这块磁铁中了，其实勘探员差不多也就续出第一个飞轮了。张狂开了技能，现在勘探员怎么说？小丑是一个风窗加张狂拉锯，手里有闪现磁铁风中口断你锯，但没关系，我有闪现骗出飞轮就可以，骗出飞轮，好，一个拉锯带走，可以省下闪现。这个开局是很，对于小丑来讲是很不容易的一个开局，因为这个开局在这张地图，小丑我估计打个100次，可能也就出来个2-3次，有这样的一个局势。野人过来救人，嗯，有机会打双倒吗？因为野人是走过来的，救完人以后骑猪倒，我就知道。这波的话他的这个位置感觉有点近，那这样的话小丑这边开二阶闪，哎呦，又是闪现，他上一把好像也是闪现出了问题，那这样的话反制一拍，不过还好他这边的话有锯，小丑这边有锯，勘探员这边
没有飞轮，倒了。多拖了一会儿，但是因为有双倒这个优势点，这一个大优势点的存在呢，小丑这把输应该是输不了，这个局不太可能出现四人开门战。但是因为这波节奏稍微慢了一点点，有一说一啊，你别觉得好像求者现在是多大的劣势，真的也还好，因为小丑开门战它是一个前期天赋，它是一个张狂风窗，它不是底牌外流啊，他打到开门战，如果这个局是三人开门战，你看看这个局有没有可能三人三跑，真有可能的，球都过来救人，打一刀人救下来，这边骗电，哎，不骗电吗？勘探员的话13秒飞轮，手里面两块磁铁，球都这边硬保吗？哇，漂亮，身法，少年好身法。再拉锯找外面的人，现在密码机总量上面来讲差了一台总量，中场的机子这边野人上猪，那没关系，待会儿你下猪我再来找你，而且野人是个交字棋，这边到囚徒看见了，但囚徒这里应该不太好击倒吧，这个窗啊，不，这个板子太难了吧，哎呦天，野人这边也很好，野人这边没有第一时间下猪，野人这波下猪就晃两圈，发现野人下猪就去找野人了，外面呢调试重新起一台机子，可以，还没有到定胜负的时候，因为现在求生者这边稳住了这一波没有倒地，然后呢刚刚给大家讲这把小丑前期天赋，他后期打到开门战他是不占优的，交电断了完了，飞轮，哎，可以交电，没有人电中，但是飞轮断了你的狙，机子差不多了，一个抽刀没中，击倒这一个囚徒，但是感觉不能手乙啊，手乙的话是一个比较舒服的三人开门战，调试过来救人什么的，往外打，野人机子好像能压好，野人机子能压好，调香师赶过来，拉锯过去找野人，野人这边直接亮机，三人开门战。野人满血，囚徒的话飞轮电都交掉了，我感觉这个局像平，我感觉这个局要平，因为这个野人这个调尸小丑是真的处理不掉，你看这调尸，哇，这调尸往你脸上怼过来的嘞，好了，这边进大房了，处理不掉，短时间之内处理不掉，他得交闪现，交完闪现你再想留下一个人，野人这边这时候差不多已经到门边了，要平香水顶，不对，这里的话小丑是先把调尸击倒以后再拉锯去留这边的囚徒，有点难，这个闪现除非打个震慑他第一时间拉锯有可能，那这样的话囚徒能走啊，香水这边再拖你一轮时间，骗，还好中场没地窖，你要中场有地窖，哎，等会儿你要中场有地窖都有可能三跑，一个抽刀 nice， 打不打，好像没什么回头打的资本了，可以平局，还是小丑前期抓机会能力够强啊，这个阵容真的大家可以看到，求生者在勘探员被挂飞以后他们是顶住了小丑一波，以至于后面就基本上看不到小丑的一面了。